弟子在几年前为长辈和祖先在大寺庙里立了往生牌位，未往生者名字则用红纸遮盖。当时寺院规定，凡是写在牌位上的人往生后一定要在这个寺院做超度佛事，是按价收费，但寺庙佛事大多流于形式，弟子现在听经明理了，希望将来家亲往生后啊，到别处做三时习念及布施，若不告知原寺院，任由牌位啊还用红纸盖住亡者名字，请问这样做对亡者有影响吗？啊，许多人都有同样的问题。如果你常常啊读经、听教，这些事情你全都化解了，啊，都没有问题了。幽冥界的众生，他们的敏感度超过我们很多倍啊！我们起心动念，他们都会有感应啊，不一定在一个地方啊，即使在国外也是心心相印啊。只要真的有诚意啊，把自己诵经啊，拜佛念佛啊，或者是断卧修善，这些功德回向给他，通通都有殊胜的效果啊，而不在乎啊这个寺院里面这些形式上的超度啊。这个道理啊要懂。那么在寺院里面以这个形式超度，自己家亲眷属一定要参加，要跟着法师们一起做超度佛事。为什么？超度的仪规你不懂，法师们领导着你跟着他做，你的心比法师的心更诚恳更亲切，那个效果就很大啊。所以彼此做增上缘，法师们带你，你帮助法师，这个效果就这个很踏实啊，效果很殊胜。如果说是只让法师去做，自己漠不关心，那个效果很少啊。最重要还是自己的心啊，要用真诚心去做。